大家好，我是韩帆。本期视频呢，修个核桃。朋友们看一下，这个核桃的尖儿摔了，然后原来的尖儿摔掉了一小块，但是不太严重。用我的小保健针，先把这个核桃的尖儿给它修出来，然后注意下刀的倾斜角度和保持核桃尽量和原来差不多的一个纹路，让它看起来更加自然平和一些。然后再用我的小球针，把刚才保健针走过的纹路给它修一遍。用保健针雕出来的纹路，它看起来比较直、比较硬，然后用球针修复一下，会让它的纹路看起来更加的柔和，更加的贴近原来的一个效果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说到这儿吧，给你们看一下这个修完的一个效果。如果感觉本视频还可以，就请给我留个关注吧。评论区等你们，别忘了收藏转发，感谢支持。